是咱去打报歌声，这么开始带来一首《月娘唱泪梦》，月儿香人梦。来邀请全国好朋友共同欣赏收听。像柠檬，淡淡地挂天空。我俩摇摇荡荡，散步在月色中。今夜的花儿也飘落纷飞，陪伴着柠檬月色迷迷蒙蒙。多情爱，蜜语匆匆，轻轻耳边送。我俩摇摇荡荡，散步在柠檬一般月色中。像柠檬，淡淡地挂天空。我俩摇摇荡荡，散步在月色中。今夜的花儿也飘落纷飞，陪伴着柠檬月色迷迷蒙蒙。多情爱，蜜语匆匆，轻轻耳边送。我俩摇摇荡荡，散步在柠檬一般月色中。今夜的花儿也飘落纷飞，陪伴着柠檬月色迷迷蒙蒙。多情爱，蜜语匆匆，轻轻耳边送。我俩摇摇荡荡，散步在柠檬一般月色中。月儿像柠檬哦，今日这个气氛真好。真好哦。哦，这个月色的时阵，有点仔酸气酸气啊哈，像雷梦安尼。像柠檬安尼，对，带一点的这个绿光。哦。哦，或者这个景色，或者这个爱情，或者这个感觉更加更加升华。哎，有较有滋味啦。是啦。好，来，谢谢我山顶哦，山顶已经上山的。我实在足爱恁的，人讲正经的，足热情的啦，真的很热情呢，感觉很好，很好哈。后来尤大哥、尤大嫂，你今天第一名哈，姚大哥谢谢哈，姚正芳大哥哦，感谢。来，杨梅的蔡大哥好，咱的台南的许大姐，谢谢恁的捧啊声哈，感谢哦，哇，蔡小姐这基丁这边的哦，嗯哼。哦，这哦，有当时我拢爱足认真看，伊拢直直跳开呢。
人员直直增加啦。是的，哦，来，啊，感谢咱徐爸爸、徐妈妈，来，贵庆大哥好，淑荣姐哈，咱来感淑梅姐哦，金华大哥，啊，咱来啊，磨刀徐大姐好，蔡大哥，感谢古大锦大姐哦哈。杨美的蔡大哥，谢谢你哈！你最近拢有上线。来，姚顺天大哥好，何必180头家牛，感谢咱的丽娟，好，谢谢咱的阮春雄哥哥。阮阮春雄哥哥爱给掌声鼓励一下，伊最近才开始用手机啊，哦，用手机的时阵，即摆开始加赖啊，吼，伊讲哦，头一摆看到妹妹。跟人安尼对话哈，吼，哎呀，爱来爱用啦，吼，就向上的精神，是的，掌声鼓励啊！来，秋梅姐好，芙蓉姐姐，文龙大哥啊，龙中大哥好，谢谢，好，感谢，好，咱这个秋梅姐、焕中大哥、冠中大哥、混人姐啊，谢谢文东大哥、宝石阿姐啊，叶文成大哥啦，哈，谢谢，好，恁默默的抱个声哈，淑梅姐，咱的桂清大哥，哦，来，安尼抱个声不断，搁咱这个佳佳、明福哥哥，哦，搁咱这个哇，咱的台南的陈爸爸哈，谢谢恁的抱个声收到。欢迎大家收看义大判歌声。讲有一天啦，咱这吼做迄园艺师傅哦，带着伊一个徒弟啊，吼，啊，就去人咧花园吼，要修剪迄啊树啊。去剪花。嘿啊，啊，修剪。嘿啊，师就问师傅，哎啊，这丛树啊看起来都真好啊，啊，哪会着爱修？我咱摕家刀遮大机啊，要甲加呢？为什么呢？嘿，师傅就讲啊，讲吼。啊，这就是啊，甲剪一寡吼，伊安尼吐出来迄枝叶安尼样样，嘿，夹出来。啊，你甲加了后，吼，稍微搁甲调整者了后，伊的养分吼才会集中。啊，树啊吼，才会看起来较健壮啦。不但健壮，嘿，搁好看，搁会当收束个咧就对。对。或者树啊，搁较健康，赞哦。嘿，这个道理哦。咱台语就咧讲啊，讲吼，这哈，迄竹啊吼，你甲炒过了后吼，伊会发搁较长。较直咯，啊那树啊吼，你若有甲收过了后，你会看起来伊会搁较健壮。看起来是呢，是敢若讲像一个加调，愈加愈少啦。对，其实是就是要互这个树啊更加搁较健康啦。哎，有当时吼，观众朋友你知影无？迄田尾啊，迄种迄树栽迄啊，迄五叶松啦，吼，也是讲迄罗汉松啦，迄拢一定要甲剪。真白啊啦。嘿啊，真薄啊剪吼，啊搁甲调好安尼会飘，伊讲爱飘安尼吼。亲像这拍太极拳，你看吼，你看迄龙哥迄吼，迄拢无值钱哦。嘿，啊你看迄价啊，佫会飘迄吼，佫凹甲安尼有姿态迄吼，迄一丛拢几落万箍呢。所以讲呢，有当时啊时阵吼，来甲伊采花，是啊，毋是损心呢，是着为着像这个未来，像这个成长，吼，互伊像这个骨骼爱好看安尼。对啦。啊，即款呢像这个代志啊，吼，毋是讲今日适用伫像这个剪树啊尔。嘿，对咱做即个伫生活嘛是共款的。咱有当时啊时阵呢，甲将做即个吼无需要的，吼来甲伊本身来甲伊舍弃。吼一寡像遮无所谓的，一寡像遮代志。莫去浪费时间，浪费精神。是啊，即会当集中着做即个精力啦，来去追求着咱更加搁较重要的即个目标啦。对啊，所以讲咱人嘛共款，像老师讲的咧哈，将时间甲咱的精力吼。安尼，就敢若迄丛树安尼哈，集中火力，啊，你照顾你的身体嘛共款啦，吼，毋免遮呢，厝者讲吼，啊，要顾身体，啊，你运动也好，做，我咧讲，一礼拜吼，运动无2点钟久啦，吼，啊了后若讲吼要食一寡保养品的时阵讲，啊，着买转来时阵吼，食2工了后，着甲踮咧边啊，我咧讲吼。迄拢总是安怎看好看的尔，都袂当像树安尼。实际上，你就真正讲吼，集中火力，用时间甲精神去甲顾开。所以讲呢，爱会晓着这选择吼，这个处甲舍，才会当互咱的生活是更加更较丰盛，吼，会从这个关键了对吧？对啦。感谢咱大家陪伴，吼，咱希望呢，咱这段这个小小的故事，会当互你一寡这启发，对，嘿。安怎？什么代志？
好啦，互咱做这个我，好来讲，我继续吼。系啊，我这个你很急。互咱这个日子的当中的时阵，对不？啊，过了愈来愈有这个意义。我讲完了。好，谢谢哦。讲到这啦，真侪阿姐啊，嘿啊，有当时咧买物件的时阵去菜市啊，哦，看到贪俗的时阵吼，买一吨，哦，像讲迄袜子就好啊，即马寒对无？逐个拢穿迄袜啊对无？袜子啊，穿起来，哦，啊讲有怎啊？去菜市啊买3双100块啦。结果我咧讲，穿3双共款啊，骹底佫冷叽叽，无大件吼，迄个奶酪的，你知影？穿着佫臭骹臭。即款的叫做贪俗买高山。对，所以讲吼，有当时啊，好的物件你都安尼甲钓甲开一界啊。食物件嘛共款，吼，青啊，毋是讲啊真贵，对无？啊，食落对咱就帮忙啊。对啊。买物件的时阵，吼，这毋通学做乌白买。是啊。爱真厚买。爱真厚买，啊个乌白买，乌白买差伫倒位？咱真厚买啦，伊买倒来时阵呢，拢总用会着。对啊。啊，你若乌白买的时呢，买规大堆，结果先钱甲安尼规拖拉裤啦。哦，钱甲咧规厝间啊，有路用嘛？无路用。无路用，就是这个意思啦。是啊。所以讲啊，真厚买，毋通乌白买。啊，佫有一项咧，毋免买就有诶咧。有遮有讲诶。有啊，我真经我送恁无，我送恁的永红外线的迄个石墨烯的袜子啊。看咱的义大破歌声，才有即款好康的啦。对啊，毋免买，要歌就有啊。是。结果阮会送你的袜啊一双吼，我咧讲伫百货公司啊才1200块。是。迄啊，穿起来骹袂臭，无大件吼，佫袂溜骹，啊，佫骹底佫有300粒咱的3D 的气垫，佫会当甲你按摩你的骹底，互你的循环好，佫免惊会触倒。吼，啊上介好嘛安尼尔，所以讲啊，观众朋友，咱吼有当时啊贪俗吼，无真正老师有一句话，贪俗买啥？买高山。高山。哈呐。来，咱这边主持讲到这的时阵呢，要来甲进行咱的点歌的时刻。对啦。点歌的时刻。来，谢谢哇！阮的河滨马寿头家娘金花姐啊，啊，佫有咱即个梅香姐姐坤心哥哥哦，你抱声收着哈。来，今仔安排6首歌曲，甲咱观众朋友来做互动。头一首小白的海花。环境要当来完成一段永远难忘的恋情。由香山大哥所点唱的歌曲。来，第2首歌曲哦，《天涯流星泪》。日头落山黄昏时。带行去壁边。来，第3首歌曲《一曲情未了》。多少相思，多少烦恼。有谁知道？有谁知道我的相思烦恼？来，第4首歌曲《宝岛四季谣》。春天时，草山烟火很娇美。来，第5首哦，《往日的旧梦》。这国语歌曲。春天的花朵开放，叫游人；河堤上双双对对有情人。花前月下诉情衷，相互情思慕爱慕深。来，第6首歌曲《港口情歌》。
定，当时着夜雾，港口情歌。来哟，以上6首歌曲，跟咱观众朋友准备来做互动，卡咱头前的专线电话8326-317。来，谢谢头一首歌曲《小白的海岸》，第2首《天涯流凄泪》，第3首《一曲情未了》，宝岛四不摇，往日的旧梦，港口情歌。以上6首歌曲，跟咱观众朋友来做互动哦。欢迎头一位观众朋友。哎，你好，宝丹姐。好，你好。好。干阿姐。我听第6首。好。第6首港口情歌。好，谢谢。收到哈。来，尤大哥。喂。来，阿嫂。喂。要听到一首。一甲啊。好，我写开啊哈。好，谢谢啊。平安哦嘿，谢谢。平安哈。来，运动哥哥。汪林哦。嗨。你好，江林老师哦，你好。好。我点第1首甲第6。第1首甲第1跟6哦。好的。1跟6。哦，谢谢你哦。谢谢。来，徐妈妈你好。喂。阿母啊，你好。嗨。我点第2首甲第4首。第2甲第4。好的，没问题。流青泪。收到哈，谢谢。素贵啊。来，佳佳。欢迎。嗨。江老师好。你好。佳佳要听到一首。曲情未了，港口情歌。一曲情未了。好，谢谢你。谢谢，平安哦。拜拜。谢谢。叶大姐好。叶大姐。喂。嗨。哦，你好。好。今天要听到一首。第3首。好。一曲情未了。好，我下台哈，谢谢好，嘿，谢谢平安。来，摸到徐大姐你好。这个黄玲你好，高明老师你好。好。我要点第3甲第6。安尼哦，好，我下台哦嘿。好，谢谢谢徐大姐，平安。来，哦，棒球王大姐你好。哎，帅哥美女你好。好。对哦，第1首甲第2首。第1首甲第2首。好的，谢谢哈，谢谢我们的徐大姐哦哈，你也互动。来，孙田大哥好。俊男美女2位午安，我要听第2首甲第6首，谢谢，感恩。好的，谢谢姚大哥哈。2跟6。哦。2跟6。好，谢谢。来，今仔日吼，咱电话共款甲卡开哦吼，即马就是点歌的时间咯吼，卡咱8326-317哈，宜民哥哥。喂，宜民哥哥你好。欢迎江林你好。好。要点第1首的，啊，甲第6首的。安尼。小白的海岸港口情歌。好，我下开哦嘿，谢谢谢谢。来，哇，这是咱的宜民哥哥吼。哎你好。来，元娥阿姐哦。我点第3首。哦好。甲第4首。好，3跟4。好，谢谢元娥阿姐哈。哦，平安啊，嘿，谢谢。哎你严好。明福，严大哥。明福哥哥你好。哦，你好，安尼我掠到啊。谢谢，感谢。好啦，谢谢你。感谢你打电话。有啦，我都有看到你诶。1跟6。1跟6。好，秀白的海岸。好，谢谢。感谢。祝恁大家拢平安。感谢啦吼，来，先来安排一首啊，这港口情歌。港口情歌。来，混人者啊。美丽。嘿，要听到一首。4跟6。好。4跟6。好，下开哈，谢谢阮混人者啊吼。4跟6。来，第6首歌曲来，即马安排歌曲吼。第6首歌曲是咱的宝丹姐姐、文东大哥、佳佳、许大姐、姚大哥、宜民哥哥、明福哥哥，甲咱的混人者所点的港口情歌。这首歌曲由江流老师来给咱献唱哦，谢谢。
相背依，想起明日要出海，甲海鸟作伴。夜的自然啊，苦味无人知。无来悲伤，请你不放心。春天的行船人，随海浪漂流。想起明日要出海，把大岸我去。那青的海洋啊，就是阮家己。怎样真情来付水？海上的生活单调伊无味。港口情歌。好的，谢谢哇！这首歌曲吼真好听，啊，你居然尤其是用这义达吼，甲伴奏时阵，这奏较特殊，较无共款，真的很特殊哈。哈。好的，谢谢默默的抱我声啦哈。来，谢谢我们的梅香姐姐、坤星哥哥哦，感谢雕兴大哥、文东哥哥，谢谢你的抱我声哈。姚正芳大哥上线咯，邦桥王大姐、徐爸爸、徐妈妈哈，谢谢。明福哥哥哦，甲你拍扑啊哈！来，因为这首歌伊嘛有点哈。来，谢谢我们的姚顺天大哥、佳佳，感谢帮给王大姐，谢谢啊，恁的扑啊声哦哈。来，秀伦大哥、秋妹姐，谢谢。来，王芳玲来唱哦，吼，王芳玲来唱这首《小白的海花》。
哎，谢谢尤大哥啦，文东哥哥、许大姐、麒麟哥哥，跟咱的明虎哥哥点这首歌曲，嘛感谢线顶咱的碧桃姐、杨美的蔡大哥、姚顺天大哥哈，谢谢我们的秀仁大哥、刁兴大哥，哦，一静姐，谢谢秋妹姐哦，感谢恁的捧个声哈，哦冠中大哥，谢谢，哇，来。好，谢炳龙大哥嘛上线帮叫王大姐哦，感谢。好，文东哥哥这拢给咱拍婆啊，姐姐，谢谢秀玉姐，啊，出木大哥，吴明忠哥哥你出现哦，谢谢秋妹姐姐哈，个咱的姚军大哥，好，谢谢咱尤大哥、尤大嫂哈，你的婆声妹妹收到了哈，感谢，我咱这大哥哦，都听笑我啊。若寒的时阵较紧敲电话，芳玲啊，你啊穿我烧了，你的体质足够感冒的有影？我的体质吼，我甲江林老师较无啥共款，我小看吼有点风我就受不了，所以讲吼，家己拢爱注意啦，爱防护措施要保护好势，出外时口罩要戴，这围巾要下咧哈。哎，河边肉酥头家娘啊，谢谢阮的河边肉酥头家娘拍我声哈，来，谢谢郑妈妈。来，即摆呢要来进行咱这个第二阶段咯。第二阶段就是咱观众朋友互动第二处，就是要咱听歌、要歌名，好咧送互咱观众朋友哈。哎，讲到好咧吼，爱送到恁的心肝底，因为吼即几天啊来，尤其到过年的时阵，听讲天气拢总啊呐冷啊哈会热，你的骹底吼会热的时阵，嘿，我咧讲你就是爱穿一双上介好的袜啊哈，这吼甲你伫菜市啊，甲你伫外口伫咧买拢无共款。咱这正港台湾制作的，这项叫做石墨烯超导远红外线的循环袜。而且吼，头家讲的哦，什么属性哈？穿一礼拜无洗袜啊，骹袂臭。你甚至你即马骹会流骹汗、臭骹烧对无？迄若去安尼袜啊鞋啊脱下的时阵，臭甲规间拢袂平的啊吼！你甲试看卖啊，杀菌足好，保证袂臭啊吼，阁好穿，袂溜骹，阁这做宽口设计的哈。人讲的宽口设计就是安怎，伊袂安尼穿起来塑掉咧，一领一领。你才有的人讲吼，穿甲遮塑掉咧，会痒啊。伊这是规版的。对啦。毋是较早的时阵咧，树顶做吼，单向的、单圈的塑掉。对，伊这甲你箍掉。袂加卡就对啦。对，吼，后来一届送3箱。互咱观众朋友吼，你要歌就有哦，好来准备，我来带来一块这个陈雷，一块呢，这个欢喜的歌曲，欢喜的歌曲。来犀利啦，4个字哦。拢了解，有时啊清醒，有时凊彩。有人讲好，一定有人讲歹。若莫想遐济，生活较自在。来，准备卡电话8326-317，8326-317。嫌无想歹看，驶着好车行人头，大厝歹摒扫，食甲收好，惊细仔狗。水尾跟人走，人生多长，好亲像在佚佗。有时啊烦恼，有时轻苦。问我当倒，腹内有啥法宝？其实无撇步，看起就好。需要拢了解，有时啊清醒，有时凊彩。有人讲好，一定人通讲歹。若莫想遐多，生活较自在。规工嫌车无够香，嫌厝无够大，嫌菜煮了无好食，嫌某真歹看。有好食行人头，大厝歹摒扫，食甲伤好，惊细仔狗。水尾跟人走，人生多
也烦恼，是辛苦。问我斗倒，北来有啥法宝？伊是无撇步，欢喜就好，欢喜就好，欢喜就好。这首歌曲，欢喜就好，欢喜就好。这是什么歌曲？来，咱的观众朋友，4字尔，4字。啊，我即摆现主持继续要过来安排，搁较短咧。来，甲唱一个3字的就好。头拄啊，这个是真优秀的歌手，个单雷。啊，继续呢，要来邀请到咱宝岛的歌王，黄三元先生。早前呢，真受到欢迎一首歌曲。这来到年底啊，真正实在是歌真侪拢兴未完啦。啊，都加减啊唱一段嘛好，唱2段嘛好。来，总是讲呢，这个兴歌的这个心意，谢谢咱姐姐乡亲时代的听堂。喂，跳掉，然后来。原是碰甘的出名地，无论是男女老幼，大家拢知影。我就是出世在农村，碰甘出名的有你。是你来到他乡，但是我是伤心记。安那安，安那安，安那安，可爱的彼你是万人来是吧？叫做江。第一是出名碰甘，第二咸酸甜，第三是唱歌起来叫做江面嘞。我别讲，虽然是你看我不介意，但是我也有一也有人情味，希望恁着爱惜听空。我是一个出外人，若是我未晓啉酒，搁再袂好，所以我就是一个。安那安，安那安，安那安，标准的男儿。这首歌曲叫做什么名？来，咱观众朋友来个摇看卖，3字尔，3字。来自就这个草地人，草地产生的黄三元。啊，这个歌曲的名叫做什么名？啊，都安尼吼，听起来真切真切啦。3字甲摇看卖，摇若无对嘛不要紧，唔免背。啊，若知影讲这个歌名的时阵呢，吼会记哩。来，咱的节目专线电话：048-326-317，甲敲入来摇。我这边甲奏一段这个热门的音乐了后。
要来甲速速公布答案。公布答案。即马听完这个，我咧接的速度够紧的啊！我真好啥，吹上红的。来，做一个杂志，杂志啊嘿。公布答案。头一首。欢喜就好，欢喜就好。人生海海，敢需要拢了解？有时啊清凄，有时凊彩，欢喜就好。欢喜就好。第一首啦吼，第二首咧。阮临时碰甘会出名的，无论是男女老幼，大家拢知影。歌名嘿，毋是园林人啦，大家拢甲叫园林人，我讲毋是咯。你爱我爱来园林，来导播一线天下。园林是一个好所在。这个歌嘛，叫做园林人，我爱园林。对啊，所以讲吼是草地人吼，你拄则要园林人。好，谢谢大家吼，来哦。真正观众朋友吼，第二、第二趴时拢足热线啊！哈，谢谢你们啊，恁甲咱啊江林甲洪恩你来做互动。对，好啊，我即摆吼要来进一段广告时间，啊，咱今仔的广告观众朋友一定要注意听哦，吼，互咱物超所值的哈，好康的，有好康的哦嘿。好来，谢谢进广告哦。喂，观众朋友大家好，咱今仔在厝邀请咱的佩提顾问到现场。来，你讲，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佩提。佩提，顶一刷，你来甲咱观众朋友推荐咱这个圣好优料哦。好，咱真侪时光吼，咱当时哦，就甲要转去食呢。好，食甲大家欢头喜面啦，尤其是咱住伫吼，咱这个高雄啊，徐爸爸讲吼，伊干迄个泡泡鸟，泡泡鸟，我咧讲吼，伊困了偌久啊，大概有差不多7天的时间啦，讲放任啊。3天尔就开始改变啊呢，伊即马差不多我咧讲2个月完全都 OK 了。来，我先讲一个哦，其实不是非常很厉害呢，不是讲咱台湾吼，敢若有台湾人来甲咱买这个商品尔。其实讲吼，因为阮这个圣好药内底菌吼，
一发表了，其实外口足侪外国的朋友，有腰子的问题的人，其实拢来台湾咱买这个配方就对了。对，因为你知影，全世界哦，不是讲咱台湾有腰子会洗腰子的尔咧，其实全世界都有啊，全世界都有啊。啊，那是因为咱台湾的比例上悬，吼，咱目前啦，就是吼，台湾咧洗腰子人有10万人，吼，啊，隐性的啦，就是讲唔知影家己有腰子有问题的人啦，不知道，吼，200几万人，200几万人是安那咧？比如讲开始有泡泡尿，像你讲的，对，吼，有泡泡尿，会安尼行整整迄种水肿的，对，啊，较忝的啦，吼，啊，无就是讲哦，腰子这两个，腰后壁这定定会酸起来，会酸软的，啊，再来就是你食物件吼，有一寡迄个金属味啦，哦，其实你拢要人讲有铁啊味，对，其实所以你都要去注意你的腰子的问题，这个算隐性的，而且腰子功能若无好吼，咱在时代定定讲，哎呦，我骹尾手尾冷叽叽这样。对，而且你也知哦，比如讲哦，腰子就是咱身体滤水器同款，你的饮水机的滤水器污你会使换，对，腰子嘛是其实嘛是咧过滤咱身体一寡垃圾物件，啊，个腰子也是垃圾，是无法度换的。所以人讲哦，你腰子也顾无好，其实真的你就是洗腰子尔。你若顾无好，你就过滤袂清气，过滤袂清气就这条咧，这条就是毒素。啊，若搁较严重的时阵，就是爱去洗，甲毒素洗掉啊，无就是换腰子尔。对啊，就是安尼尔嘛吼。啊，你也知腰子是无药医的。你讲你糖尿病、吼三高、高血压，你其实会使食药啊。是，敢若腰子一洗落是没有回头路。没有回头路。啊，阮这个物件呢，小老讲吼，我们研发了10年的时间，因为你爱知哦，伊是用体内，伊去发现讲吼，一寡洗腰子的人，伊其实体内肠仔内底是减几种菌的。是。然后咱的生物学家就是讲吼，我是去花了10年的时间，一直去研究说，可以发现讲吼，到底是少了哪几种菌？那个补充了了咧，迄叫做长胜走的原理。补充了了咧，互你的肠道会使恢复好，然后减少我们的坏菌去攻击咱的腰子就对了。是哦，所以讲咱观众朋友上一次推荐了后，真侪时段，我咧讲一窝蜂讲，哇，方林啊！恁这个吼算好油，真正是有够厉害啦！大家食甲足欢喜哈。那我们今天要怎么卖？来，阮伫外口吼，一盒内底是60粒，是。然后呢，你一工只要食2粒就好啊。2颗就好了。空腹前吼，还袂食物件之前，你食2粒。是。外口2盒就是3600嘛，3600，嘿，2盒。2盒3600。今仔日是直接个送一盒互大家。再加吗？再加1盒。再加1盒哈。再加1盒。来啦，人客拢食甲较好着吼，咱爱甲咱观众朋友吼，搁甲拌烂者啦。互咱观众朋友更较欢喜者吼，因为我跟你讲，观众朋友啊，你不要认为说啊，你今嘛有症状才来食哦，没有症状的人，像佩蒂拄才咧讲的，讲或者隐性的，包括讲我，还是讲佩蒂，我们都需要来做保养的哦。所以讲恁今仔吼来啦，电话若卡通的时阵，佩蒂，咱搁给他送一罐，这盒算你的。哦，要紧，我再甲头家讲，来。今仔日吼，观众朋友啊，2盒就是要3600。恁外口恁若有看到的时阵，你就知影说，哇，真的，它单1盒一定要1800哈。对。今天是2盒3600块，再加嘛，买2盒，搁加送你2盒，所以讲你摕回的时阵，都会当我咧讲，食咧差不多4个月时间。然后我先甲大家讲一个吼，食嘛足简单的，就是讲你还袂食物件之前，你先食2粒。空腹。嘿，空腹。啊，你也是讲吼，平常时保养就食2粒啦。啊，你也是讲你一定开始有状况。哦，你刚刚说的那些症状吗？哦。那个是早晚各2颗。各2颗，各2颗。一工食4粒就会使啊。对。啊，跟我必须跟大家讲吼，为啥呢？你久无来？因为我讲过啊，一发表之后，其实外国的订单。做侪拢来甲阮真的，我们一直在追不到货，追不到货所以这嘛是算是台湾之光啦，吼，因为想到台湾人，我那个是讲咱有这个技术去研发，因为台湾的比例洗肾的人口是全世界第1，我们才会投入这个心血去研发这个商品，对吧？是啊，所以讲观众朋友啊，来电话今麦赶紧卡哈。0800因为81 0800815188哦，30组呢，每30组，每次都是说那种少组，不是，来，我给观众朋友你电话赶紧卡哈，0800因为81 0800815181，无论你今麦是已经有症状啊，还是说像方玲一样啊，都感觉讲说安尼人有当时较会忝尔，你都必须来做保养哈。而且我跟你讲哦，观众朋友啊，这个不是现在哈。很多国外的订单，我跟你讲，拢总厉害啊！他真的找不到原物料给我们了啦。所以观众朋友，我们这一档期哈，搁邀请佩蒂来的时阵，电话赶紧卡哈。今天特别赶快来后的哦吼，买2盒，再加码，搁加送你2盒，3600块哈。来0800因为81 0800815181哦，电话赶紧卡。
好，谢谢。来，观众朋友啊，咱的算好哟，已经足侪咱老师也较细声了哦，吼，嘿。已经足侪咱观众朋友食好，食了我跟你讲哦，包括讲你即摆伫咧食药啊，吼，伫咧控制的时阵吼，药啊，咱医生吼拢感觉讲哦，你已经进步真济啊，甲你药啊豆改较哪，改较轻一点嘛。你敢知？这是咱的国人设计的东西，是申请国际专利哦。伊专利内底是写啥物？你敢知？用于改善肾病及抑制发炎。所以讲，观众朋友。发炎的时阵，伊有法度甲你控制哦，互你安怎，甲你个发炎甲改善落来，吼，咱的乳酸菌，这是我咧讲吼，这4只菌是足厉害啦哈。今仔甲咱注文就是买2盒，我们再加送2盒，安尼3600块。拄则有敲电话你来啊，吼，咱拄则已经接差不多6通电话啊，吼。今仔日只有今天哦，观众朋友，恁今仔甲咱注文交代的时阵。芳林拄则有咧讲的，咱的石墨烯的袜子对不对？这是香百货公司真正1200块哈。我今日送你2箱，来电话互恁卡，08008151810800815181。你知影讲吼，若咧食咱肾好药的人吼，这2粒拢总功能较无啊好。若寒人的时阵好，骹尾手尾冷叽叽，暗时啊皮甲袂湿甲哪。加开安尼共款骹尾手尾吼，拢做安尼，骹尾安尼冷叽叽对无吼？即双尾啊，你甲阮穿看卖啊咧吼，保护你的骹，佮会当互你的循环变好，吼啊，这嘛是我咧讲吼，台湾制造的，吼，阮社头制造的哈。来，你好，来春上嫂啊。嘿，你好。阿嫂，你歹吼？嘿，我要谈拄啊算好哟。哦好，我写开哈。好，感谢哦嘿，我今日好，谢谢阿嫂哦嘿，感谢来哦。电话互咱观众朋友来卡，今仔出门交代，我拢送2箱的石墨烯袜子。喂，是爸爸。我食一摆足好，有足好啦。安尼好。啊，即马我甲买一摆。好，安尼我写开哦。好，我写开哦嘿。谢谢。2罐啦。好，我再买2，即摆今仔买2盒，搁送2盒无嘿。来，收分者啊。1组啦。哦，1组哦，收分者会遐哈，我写开哈。好，谢谢。啊，今仔有袜子哦嘿，一概送2箱哈。今仔明仔载3工内底互你收哦嘿。好，谢谢。来，隆中大哥。我要甲你徛来。哦，要甲你徛过哈。好，我写开哈。谢谢哈。好，今仔有送袜子哦嘿。好，谢谢你，谢谢，感谢隆中大哥。来，观众朋友，你只要真正有买过，你知影吼，我们从来。你看芳林的节目，阮汉咧送啊，啊，即届算吼要挖年啊，观众朋友讲啊，你拢无回馈者，特别甲恁争取的哈，吼，买2送2，观众朋友，你若是即个这4只菌，吼，咱这算好药啊，外口伫咧卖这一盒就是要3600块，不夸张，真正就3600块，伫咱的节目特别回馈互咱观众朋友，因为你若因为这2粒的问题，伫咧安怎？伫咧艰苦啊，伫咧不舒服啦，是毋是吼？泡尿的人，尤其是泡尿，观众朋友啊，你最近咧尿的时阵，有感觉迄泡真济对无？来，你家食看卖啊咧，3工内底早晚各2颗就好，拢总会当互你做改善。甲不等咧讲落骹去水肿的人，你只想甲食落，佮加上这袜子甲穿的时阵，互你循环更较好。我跟你讲，真正改善的哈。喂，齐贤大哥。你好。齐贤大哥要1组哈。要1组。好，我写开哦嘿。好，谢谢你，感谢哈。好，谢谢了，好。拜拜。好，谢谢。啊，你好，金星大哥。要1组啦吼。金上大哥要1组哈。我写开哦嘿，谢谢你。我感谢来啊。3工内底哦嘿。谢谢。来，今仔给咱出门交代，电话卡通。明天就没有了哈，拍谁？明天就没有了哈。我们就是2双石墨烯的袜子要送给你哈，2箱石墨烯袜子要送给你哈。来，0800810810815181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真侪时段吼，拢会感觉讲，哎呦，我来透早爬开时阵，迄骹吼，骹盘拢安那，像迄面具安尼，真。你都爱食。你好。甚至我咧讲哦，人真有疲劳，迄明明吼暗时啊伫咧困嘛感觉真饱，下早时啊透早的时阵吼，
那差不多8点外的时阵，就咧拄久啊哈。来，春木大哥，春木大哥要爱哈，好，我给写开哦嘿。感谢你哈，谢谢你，谢谢。好，来，都3天让你们收到了哈，甚至你会感觉讲你定定，哎呦，那拢安尼冰白，吼，要吐，其实就是我咧讲哦，伊就是咧甲你提醒啊。你迄2粒无讲介理想哦，吼。来，青龙大哥，青龙大哥要搁一组吼。哦，啊，青龙大哥，你是毋是要搁落摆啊？你已经叫过落遍啊哦。2遍吼，好。我还记得你敢若2摆啊，今仔第3摆啊，吼。好，谢谢你啊，嘿，好，谢谢。好的。那无好吼，无可能叫遮侪遍啦，吼。喂，你好。好啊。喂，你好。嘿。OK， 好，打手机。OK， 谢谢哈。好的，谢谢。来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所以讲。我呢电话，我的线卡电话我无法度去接嘛吼，啊来，互老师来安排一首歌曲，啊我即马先来邀出着今仔日会中奖的人客吼。观众朋友，你不用再考虑了啦吼，因为我们只有今天这双袜子吼，真正是足特殊的。阮遮园林社头伫隔壁尔，这是所有社头上大间的制袜厂。伊这双袜子呢，包括讲伊的骹底就好。伊即个脚踝的地方，甲你做加压，所以讲咱脚会水肿的人，伊会当改善哦。佮刷入，互你的循环变好。暗时啊，你甲穿咧看，伊会自动发热，因为石墨烯的挖着咱的身躯的时阵，伊就安那感应了后，伊会发热。所以讲吼，伊到时啊咯，互你脚底会烧。哦，啊人袂感觉讲说，哇，那尤其是咧寒人的时阵，你若有穿一双袜啊，甲无穿袜啊，迄差有够济。但是咱穿哦，袂使穿安那，穿迄拢的。哦，这是棉的裸做内底个掺套石墨烯，所以它是最好的品质哦，上好的品质哈。今仔日啊回馈有咱观众朋友啦哈，我们只有今天有送哦，明天就没有了哈。因为芳龄甲公司争取的时阵，只有今天这一档哈，今天这一档哈。啊，老师来，我来抽出着一位观众朋友。就是我要送咱这双石墨烯袜子哦，3双，一届3双哈，来。好，来，施东顺大哥。东顺大哥，恭喜你啊！东顺兄，哦，来袜子3双了，我今天是3双。音乐甲走入去。谢谢。好，来，可以了哈，感谢。来，咱吼观众朋友记得哦，吼，我们只有今天这一档期而已哈。恁进前都有甲我叫过，你像讲拄则迄住伫咱这个金门的哦，金门的啊大哥啊，共款哈，好来。电话啊，甲阮接开者哈，来送卡电话到家吼，我们就只有今天哦，就今天哈。来，啊老师，你安排一首歌曲《往日的旧梦》。这首歌曲呢是咱早前征求欢迎，一组啦吼，合作就这个青山先生。好的，谢谢好。好，三刚来对哦，的歌曲《往日的旧梦》。开放交友人，河堤上双双对对有情人，花前月下诉情衷，相互敬视爱慕深。河畔的吹流倒映夕阳红，情侣呀卿卿我情意浓，春风吹起了匆匆浪，你我又在梦中。想起当年你我的相爱，何尝不是情意重？你变了心，又惹了情人，好梦已成空。相思有何用？如今我重回相思河畔，去重温往日旧梦。
方交友能，河堤上双双对对有情人，花前月下诉情衷，相扶青石母爱母深。河畔的翠柳倒映夕阳红，风里呀卿卿我我情意浓，春风吹起了匆匆浪，你与我犹如在梦中。想起当年你我的相爱，何尝不是意中？你变了心，又得了新人，好梦已成空。相思有何用？如今我重回相思河畔，去重温忘旧梦。想起当年你我的相爱，何尝不是情